带你们听一下丰田车最常见的异响，现在我们开起来听一下。听到没有？看到没有？这种声音在前面这里听起来好像在后面，在后面那听起来又像前面，但其实这个声音呢是在上面。天窗，先把那个天窗开一点点，我们把它开一点点，我们再试。现在已经不响了。现在我们把手机贴住天窗，再听一下。我们仔细听，有哒哒哒哒那个声音。我们打开天窗这个板的话，听起来更明显。这个就是天窗的异响。这种丰田车狂换凯美瑞、锐志都很多的这个天窗胶条都容易老化，我们只要把那个胶边更换就可以了。